小都住在大学生合租房里，最近室友真的很烦人。算了，不要在意他了，还是先做点吃的吧。大概过了半个小时，小都从厨房出来了，却听到室友房间里有些奇怪的声响。小都有些好奇，便悄悄地靠了上去，却看见一个陌生的男子正从阳台上往屋里爬呢。室友浑身是血的躺在地板上，那个男的并没有对小都做什么，看了一眼屋里就跑了。还好，真是太吓人了。